大家好，我是丽姐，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感谢大家的订阅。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故事是关于一位深圳私人医院退休院长到台湾探望远嫁的女儿后，被台湾的真实生活震惊的经历。这位老院长姓王，我们就叫他王院长吧。王院长在深圳一家知名私人医院工作了30多年，前年刚退休。他的女儿王小美5年前经过朋友介绍认识了台湾男孩林志明，两人迅速坠入爱河，1年后就结婚了。婚后小美就随丈夫定居台湾，在台北生活。由于工作忙碌和疫情影响，王院长一直没能去台湾看望女儿，直到最近才终于成行。这次去台湾，我不仅是看女儿，也想亲眼看看台湾的医疗环境到底怎么样。王院长带着几分好奇和专业审视的心态踏上了台湾之旅。说起来也巧，王院长刚到台湾没几天就遇上了一件事。那天他和女儿女婿一起去淡水老街游玩，突然看到一位老奶奶在街边不小心摔倒了。作为医生的本能反应，王院长立刻上前查看情况。奶奶，您没事吧？王院长紧张地问道。哎呀，没关系啦，可能是脚扭到了。老奶奶用台湾腔回答。王院长简单检查后发现老奶奶可能扭伤了脚踝，建议送医院进一步检查。这时他的女婿之明已经拨打了当地急救电话。爸，您放心，这边的急救系统很快的。女婿安慰道。果然不到10分钟，救护车就到了现场。王院长暗暗吃惊，这速度也太快了吧。在深圳繁忙时段可能需要等更久呢。更让王院长惊讶的是，救护人员的专业程度非常高。他们迅速为老奶奶进行了初步评估，动作熟练地固定了脚踝，并询问了详细的健康状况和药物过敏史。这些救护人员的训练水平真不错。王院长忍不住感叹。由于老奶奶的情况不是特别严重，救护车将她送往了附近的一家小型社区医院。王院长出于专业好奇，在征得女儿女婿和老奶奶家人的同意后，一起前往医院看看情况。到了医院，王院长再次被震惊了。虽然这只是一家社区医院，但设备齐全，环境整洁，医护人员态度温和专业。老奶奶很快就被安排做了 X 光检查，确认是轻微扭伤，没有骨折。这效率也太高了吧！王院长不禁感叹，在大陆，这种小型医院可能连 X 光设备都不一定有这么先进。更让王院长惊讶的是后续的治疗过程。医生不仅细心地为老奶奶处理了伤口，还详细解释了伤情和恢复注意事项，甚至安排了1周后的复诊计划。小美，台湾的基层医疗服务这么完善吗？回家后，王院长忍不住问女儿。爸，您还不知道呢，台湾的全民健保可厉害了。小美兴奋地向父亲介绍起台湾的医疗保险制度。原来台湾实行的是全民健康保险制度，几乎覆盖所有居民。居民只需支付相对较低的保费，就能享受全面的医疗保障。看病时只需支付少量挂号费和部分负担费用，大部分医疗费用都由健保承担。真的假的？那看一次普通门诊要多少钱？王院长好奇地问。一般门诊只需要付几十到100-200新台币的挂号费和部分负担，差不多人民币10几到40元左右。小美回答。哇，这也太便宜了吧！王院长震惊不已，在我们医院，光挂个专家号就要300-400元呢。而且台湾的医疗资源分配很均衡，不像大陆那样大城市和小城市差距大。女婿之明补充道，即使在较小的城镇也能获得不错的医疗服务。王院长听了直摇头，确实，大陆的医疗资源还是过于集中在大城市和3甲医院，基层医疗水平参差不齐。爸，您还不知道呢，台湾的医患关系也比大陆融洽多了。小美继续说，医生看诊时间长，不会赶病人，能耐心解释病情和治疗方案。是啊，我每次看医生，医生都会详细问我的症状，仔细解释检查结果，不会3两句话就打发我走。知明接话道。王院长听了陷入了深思。作为一名从医多年的医生，他太了解大陆医患关系的紧张状况了。医生超负荷工作，病人排长队却只能获得几分钟的问诊时间，双方都不满意，矛盾不断。看来台湾的医疗体系有很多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啊，王院长感慨道。
第二天，王院长提出想参观一下台北的大型医院。女婿之名恰好认识台大医院的一位医生朋友，便安排了参观。走进台大医院，王院长立刻被医院的环境所吸引。虽然建筑不算新，但是保养得很好，整洁有序。更让他惊讶的是，医院大厅没有想象中的人山人海，秩序井然。病人在自助机上刷健保卡挂号，或者在服务台前有序排队咨询。哎呀，怎么病人这么少？不会是医院不行吧？王院长有些疑惑地问道。志明的朋友陈医生听了哈哈大笑。王院长，这不是病人少，而是分流做得好。台湾推行分级医疗制度多年，轻症病人多在基层诊所就医，大医院主要收治重症和疑难杂症。再加上预约挂号制度完善，所以不会出现人满为患的情况。真是不可思议，王院长感叹道。在深圳，不管大小病，很多人都喜欢往大医院挤，导致三甲医院天天人满为患，排队3-4个小时看病3分钟的情况太常见了。陈医生带着王院长参观了医院的各个科室。在检查科，王院长看到了先进的医疗设备，有些甚至比他所在的私立医院还要新。我们医院的设备更新很快，政府和医院都很重视医疗技术的更新换代。陈医生自豪地介绍道，而且检查结果通常当天就能出来，病人不用来回跑多次。厉害了，王院长竖起大拇指。在大陆，很多医院检查和取结果往往要分开2天，病人来回奔波很辛苦。在病房区，王院长注意到病房普遍不拥挤，环境优美，甚至有些像酒店一样舒适。我们的普通病房一般是4人间，健保全额覆盖。如果想住单人间或双人间，需要额外付费，但价格也不算太高。陈医生解释道。这待遇也太好了吧？王院长惊讶地说，在大陆，公立医院的普通病房往往是6到8人间，环境也没这么好。想住条件好点的，价格往往高得吓人。午饭时间，陈医生邀请王院长去医生食堂吃饭，饭菜种类丰富，价格适中，质量也不错。席间，王院长向陈医生详细了解了台湾医生的工作和生活状况。台湾医生的薪资水平在各行业中算是中上等，社会地位也比较高。陈医生说，虽然工作强度也不小，但比起大陆的同行，我们的压力可能小一些。那医患关系呢？王院长最关心这个问题。总体来说还不错。陈医生思考了一下回答，当然也有矛盾和投诉，但暴力伤医的事件极少发生。医院和医生都很重视沟通技巧的培训，如何与病人有效沟通是医学院必修课程之一。这太令人羡慕了，王院长感慨道。在大陆，医患矛盾一直是个难题，很多医生不得不把大量精力放在防范医疗纠纷上，而不是医疗本身。下午，陈医生又带王院长参观了医院的信息化系统。通过电子病历系统，医生可以随时调阅病人在台湾任何医院的就诊记录，避免重复检查和用药冲突。我们还开发了健康管理 App， 病人可以在手机上查看自己的检查结果、用药记录，甚至可以在线咨询医生。陈医生展示着手机上的应用，哇塞，这也太方便了！王院长惊叹不已，这样的系统在大陆还处于起步阶段呢。参观结束后，王院长和陈医生进行了深入交流。陈医生坦言，台湾医疗系统虽然整体不错，但也面临着一些挑战。我们现在也面临医疗资源分配不均的问题，虽然没有大陆那么严重。陈医生说，偏远地区和离岛的医疗条件相对较差，专科医生不足。此外，人口老龄化也给我们的医疗体系带来了不小的压力。这些问题大陆也同样面临。王院长点点头，看来两岸医疗系统各有优缺点，但台湾的全民健保和分级诊疗确实做得很成功，值得我们学习。回到女儿家，王院长迫不及待地分享了他的参观经历。小美和志明也讲述了他们在台湾的就医体验。爸，您知道吗？我怀孕期间的产检几乎都是免费的，小美兴奋地说。生孩子时住的是单人产房，环境特别好。服务周到，全部费用加起来才花了几千元新台币。不会吧？这么便宜？王院长瞪大了眼睛，在深圳，在私立医院生孩子，没个3-4万下不来啊。
而且孩子出生后的定期体检和疫苗接种大部分也是免费的。志明补充道，政府对儿童的医疗保障特别重视。晚饭后，小美带着王院长去附近的药局买药。台湾的药局随处可见，环境整洁，药品种类齐全。爸，台湾的处方药和非处方药区分得很清楚。处方药必须凭医生处方才能买，而且药师会详细讲解药品用法和注意事项。小美介绍道，这系统也太规范了。王院长感叹，在大陆虽然法律上也有规定，但实际执行中还存在一些漏洞，有些地方处方药不凭处方也能买到。在药局，王院长遇到一位老先生正在咨询药师关于血压药的问题。药师不仅耐心解答，还主动提供了一些生活方面的建议。台湾的药师扮演着健康顾问的角色，不仅负责配药，还提供健康咨询服务。志明解释道，很多慢性病患者会定期来药局测血压、血糖，并咨询药师。真是太完善了。王院长感慨，这种社区药房模式真正实现了医疗前移，减轻了医院的负担。第3天，小美和志明带王院长去拜访了一位邻居陈爷爷。陈爷爷今年80岁，是一位退休教师，患有高血压和糖尿病等慢性疾病。令王院长惊讶的是，陈爷爷虽然年事已高，但身体状况管理得很好。我每个月都会去社区诊所复诊，医生会根据我的身体状况调整用药。陈爷爷说，而且社区有专门的健康管理师定期上门为我们这些行动不便的老人检查身体。台湾的长期照护系统也很完善。知名补充道，政府提供居家照护、日间照护和机构照护等多种服务，根据老人的需求和家庭情况选择合适的照护方式。这待遇太好了吧？王院长感慨，在大陆，虽然近年来养老服务也在快速发展，但系统性和普及性还远不如台湾。在台湾停留的最后几天，王院长提出想看看台湾的基层医疗机构。女婿之名便带他去了社区附近的诊所和卫生所。爸，台湾的医疗体系是从基层做起的，家庭医生制度很发达。志明介绍道，许多人都有固定的家庭医生，由他们提供日常健康管理和初级医疗服务。走进社区诊所，王院长惊讶地发现这里设备齐全，不仅有基础的诊疗设备，还有超声、心电图等检查设备。诊所医生都是全科医学专业出身，能处理常见疾病，对需要专科治疗的患者则会进行转诊。太不可思议了！王院长感叹道，这样的基层诊所在配置上比大陆的一些小型医院还要完善，难怪台湾的分级诊疗能够成功实施。诊所医生告诉王院长，台湾政府对基层医疗的投入很大，政策也很支持。比如，如果患者直接去大医院看一些常见病，需要支付更高的挂号费和部分负担费用，而如果先去基层诊所，再由医生转诊到大医院，费用就会低很多。这种经济杠杆真有效，王院长赞叹道。大陆也在推行分级诊疗，但缺乏这种有效的引导机制，很多人还是喜欢直接挤大医院。随后，王院长又去参观了当地的卫生所。卫生所主要负责公共卫生服务，如疫苗接种、健康教育、慢性病管理等。我们卫生所每年都会组织社区居民进行健康检查，特别关注高血压、糖尿病等慢性病的早期筛查和管理。卫生所主任介绍道，这种预防为主的理念大大减轻了医疗系统的负担，真是了不起。王院长连连点头，在大陆，医疗资源主要用于治疗，预防医学的投入还远远不够。除了参观医疗机构，王院长还对台湾的医疗保险制度进行了深入了解。原来，台湾的全民健保是一项社会保险，几乎覆盖所有居民，包括外籍配偶和长期居住在台湾的外国人。健保费用由个人、雇主和政府3方共同负担，个人负担比例相对较低。志明解释道，即使是经济条件不好的人，政府也会提供补助，确保人人都能获得基本医疗保障。这制度也太人性化了吧！王院长感动地说，在大陆，虽然近年来医保覆盖面也在扩大，但普通居民的自付比例还是比较高的。令王院长印象深刻的是，台湾医疗保险除了覆盖基本医疗，还包括许多预防性检查，如成人健康检查、癌症筛查等，
这种做法不仅能及早发现疾病，长期来看还能降低整体医疗成本。台湾的全民健保虽然也面临一些财务压力，但总体来说运行良好。志明坦言，政府定期对药品和医疗服务价格进行调整，控制医疗费用的增长。在了解完台湾的医疗系统后，王院长不禁开始反思大陆的医疗现状。看来台湾医疗之所以发达，关键在于体系完善，分工明确。王院长对女儿女婿说，大陆的医疗资源其实很丰富，但分配不均，利用效率不高。是啊，爸爸，小美点头附和。我在台湾生活这几年，最大的感受就是这里生活压力虽然也不小，但社会保障体系很完善，让人有安全感。王院长临走前的晚上，女婿志明特意邀请了几位医生朋友来家里做客，大家一起交流两岸医疗经验。其中有位郑医生是癌症专家，对台湾的癌症防治很有研究。台湾的癌症5年生存率在亚洲名列前茅，接近欧美发达国家水平。郑医生自豪地说，这得益于我们完善的早期筛查系统和先进的治疗技术。确实厉害。王院长赞叹道，大陆的癌症治疗技术也在快速进步，但早期筛查覆盖面还不够广。另一位李医生是精神科医生，他谈到台湾对心理健康的重视程度。台湾的学校和社区都设有心理咨询室，心理健康教育从小抓起。李医生说，虽然精神心理疾病的污名化现象在台湾也存在，但整体认知水平比大陆要高。这方面大陆确实还有很大进步空间。王院长承认，心理健康问题在大陆还未得到足够重视，专业人才也严重不足。聊到深夜，大家都对两岸医疗发展有了更深入的了解。王院长感慨道，台湾的医疗体系确实有很多值得大陆学习的地方，同时大陆在某些尖端医疗技术和数字化方面的探索也值得台湾借鉴。两岸在医疗健康领域加强交流合作，最终受益的是两岸同胞。返程前的最后一天，王院长特意去了一趟台北车站附近的中药房。作为中医爱好者，他很好奇台湾的中医发展情况。哎呀，没想到台湾的中医这么受欢迎啊！王院长走进热闹的中药房，惊讶地说：“是啊，台湾对中医非常重视，中医诊所遍布全岛。”店主热情地介绍，而且中医也纳入了健保范围，看中医的费用和看西医一样便宜，太神奇了！王院长感叹，在大陆，虽然中医是传统医学，但近年来的地位反而不如台湾这么稳固。临别前，王院长向女儿女婿表达了他的感受，这次来台湾彻底颠覆了我的认知。以前总觉得台湾经济不如大陆发达，生活水平应该也差一些。没想到在医疗、社会福利等方面，台湾确实走在前面。爸，其实台湾和大陆各有优势。小美笑着说，大陆发展速度快，机会多。台湾社会更成熟，制度更完善，希望两岸能取长补短，共同进步。没错，王院长点头赞同。我回去后一定要把在台湾的所见所闻分享给同行们，推动我们医院甚至整个医疗系统的改革。回到深圳后，王院长立即整理了此行的经验和感受，写成了一份详细报告。报告中，他详细阐述了台湾医疗体系的优势和特点，尤其强调了全民健保、分级诊疗和基层医疗建设的重要性。台湾的医疗水平并不是凭空而来，而是建立在完善的制度基础上。王院长在报告中写道，希望大陆医疗改革能借鉴台湾经验，真正实现以病人为中心的医疗服务。报告引起了广泛关注，多家医院和医疗机构邀请王院长做经验分享。王院长欣然接受，希望通过自己的努力，为推动大陆医疗事业发展贡献一份力量。没想到我这次探亲之旅竟成了一次难得的医疗考察。王院长常常这样告诉朋友们，这让我明白，医疗不只是技术问题，更是制度和文化问题。台湾的真实生活和医疗水平确实让我大开眼界。如今，王院长每个月都会和女儿视频，不时询问台湾的医疗新动向。他计划明年再去台湾，深入考察台湾的医学教育和医疗科研情况，为两岸医疗交流做更多贡献。谁说两岸不能互相学习呢？王院长常说，只要有利于民众健康，任何好的经验都值得借鉴。希望两岸医疗水平都能更上一层楼，
让两岸同胞都能享受到更好的医疗服务。大家好，我是丽姐。这个故事告诉我们，两岸虽然存在差异，但在追求美好生活和健康保障方面，目标是一致的。通过交流和学习，我们能够取长补短，共同进步。感谢大家收听今天的相亲故事，我们下期再见。